现在到的是横店最繁华的地方。缤纷城和屈臣氏，意不意外？开不开心？好，我第一次到横店来逛超市，救命！哎，我要喝奶，我要喝奶，给我买奶。哪一款？大奶、小奶？特制奶。为什么都吃？他买的花花。柠檬、黄瓜，哎，是黄瓜哎！天哪，我要当小公主。要选就选这个。天哪，你这个有点夸张，你可能只能带这边。脑海中已经有画面了。自信丸，买一把小刀，那这也太大了吧！买完就可以开心回住处做好吃的了。我以后可以干什么？我以后可以帮助你。那就让助理小孙最后给大家送上一段花絮吧。